好，来，这位帅气的小伙子也是本地人是不是？对，我是土生土长的鸟不拉人。嗯，我是这个鸟不拉最热情的一个人，我的热情就好像一把火一样，你把自个儿烧了。因为我小时候北京有这种叫接爱接下茬，谁说话都得接一句。蛇倒班了，今天休息，燃烧了你自己。脱衣演员，脱衣演员啊，来您说啊。咱这样一人一句捧下去啊，不能重，那你先来啊。是因为我的热情导致我在鸟不拉呢打了三份的工，那儿是一个鸟不拉旅馆。哎，好，这旅馆好，旅馆可能是他的。哎，金碧辉煌啊，这位。我的天，那得去看看。哎呦，别挨骂了，然后那个让你看你了。鸟不拉旅馆是我的，哦，是他的。哎，哦，原来如此、啊。你早说嘛啊！有味儿的鸟不拉香水店。我的哪还能没味儿吧？香水，香水也是他的。哇，那味儿真的是太好闻了。真的吗？那这个门吧。香水念 perform 啊，来，赶紧了。嗯。还有吴宇，这个大导演是我。吴宇是你的弟弟。哦。他俩无与伦比，哦、我们俩无与伦比，哎。行，为什么我来到这儿呢？是因为我弟弟呢要来这儿办一真人秀，我来帮我弟弟暖场来的。时候我就在这个舞台这边检修我那设备，因为我那设备啊有故障了。什么故障？脚凳子坏了吧？然后就是是，我就想修修它。然后后来在修理的这个时候呢，我见过 SPA， 我跟他聊了会儿天。他是路过是不是？对，应该是12点的时候我们就各自就分开了，我就没见过他了。2点半就是看见这个事儿了。12点到2点半这个中间你在干嘛？就是各自忙各自的了，现在不说是吧？没事，一定会有证据让你们开口的。好，朋友们，我们开始搜着吧。哎呀，现场有3家旅馆、1家香水铺、鸟不拉广场，共5个区域，神清畅清，思路更清。6名玩家分组进入现场，搜集证据并拍下照片。走吧，哥哥，大家都拿好你们的探案手机了吗？搜证手机，拿好了。我们的 OPPO R15，见个门就进。哇，你们俩真的好牵手！哎，这谁的屋？这是我的屋，这你的屋。去搜吧。哇，真假？来这儿吧。嗯。哒啦哩哒当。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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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这是谁的屋？舞蹈的屋。这是我们导演的屋。我看看上面。哎，是我手机。需要密码。那肯定是他哥哥什么生日什么的吧？我知道邓伦生日。邓伦真的是他哥生日，我一摁就进去了。人际关系广还是有用啊！你看、哎，你就不知道吧？我当然不知道了，你们都没人愿意跟我在一块儿。来走吧，无所谓了，来吧。你多可爱啊！没事，我就是一个在我自个儿的窗口里独享着寂寞的人。哎，你这样好帅，别动，别动，千万别扭过头来。嗨，得嘞，谢谢您。哎，来吧，我们去哪儿？我觉得黄豆特别可以。妈，好吓人啊！哎，这个本子。我服了，好吗？这根本没有人吓你，你自个儿把自个儿吓一大跳。是谁把这只蝴蝶放这儿的？俺们服了。翻翻这些罐儿。这个字条。好，下面是大钢圈了。好嘞 ，Everybody here！ 我们要先说一件事儿，这件事情会让大家很惊讶的是，在于我们去了那个黄豆那个地方，黄豆他向来一直在骗钱，他上面有一个那个记录，他骗完钱还自个儿记下来，你说这不是缺心眼吗？然后上面写的是说，从游客妹妹得到了手表一个，然后呢，从游客那儿得到了现金500。关键最后一句话是从一个女游客那里得到了一个紫色的包包，那个女游客是谁？那紫色包包是什么呀？这个都是我以前的事儿，5年前吧，我们当时就也做了一些挺缺德的事儿，就是因为我呢其实就偷人一包，顺人一包，
但是无意中呢伤害了人了，伤害了那人，而且这伤害还挺大。我们在这发现了一张图片，那个一个小纸条上面写着5年前的事情即将真相大白，我会把一切公之于众。就是在他那儿，是别人给他的条上面写的5年前在他那儿发生过什么事儿。面带微笑的人肯定也收到过条，对吧？来继续行，那咱们就第二个事儿，就是你哥每个月他写着说他都会给你每个月给你250，然后是好几年了。是这样，我弟弟有很大的梦想，大家都知道，就是在我们鸟不拉市呢有一个许愿池，我就去那儿帮他许愿，就说我希望他能以这个全国第一名的成绩考入这个电影学院，没想到呢，这个梦想成真了。弟弟就去上学去了，所以呢，我就是一个正常的给弟弟寄生活费。那我那250呢？对，是不是只是因为巧了？每个月都有人给他250，这250有什么关系吗？哦天哪，你这是 OPPO R15 的柜台啊！就是因为我爱摄影 ，AI 人像模式随手大片真的棒。这儿呢！你在拿 OPPO R15 给我们拍照呢。女士钱包，女士的钱包，第三个钱包出现了，朋友们，甄妈妈的旅游证，她是1976年9月2号出生的，她特别注明女儿甄四八，这是一封信。对不起，无今生还有，我欠下的那就来世再还。这个呢？忏悔书，今天是沉重而又无法挽回的一天。我像往常一样，带着今天来鸟不拉市旅游的游客甄妈妈入住了百年老店热情的鸟不拉旅馆，随后带她去了爸爸的古玩大世界，又去鸟不拉广场许愿和看黄豆的街头表演，还带她去了有味的鸟不拉香水铺。这一切都是我的错，如果不是我安排甄妈妈的行程，她就不会遇到后面的事情，甄妈妈就不会死。这个事情是这样的，我爸爸叫做大古董，然后呢他在这边之前开过一个古董店，我那阵是高中，那阵我为了挣点外快，我当个那个导游，然后呢他妈妈来这边旅游，我就说你可以去我爸那儿玩，我妈你可以买点古董。这个妈妈来玩这个古董，她就是不小心呢把这古董给摔了。他怎么老摔东西？妈妈就是祸水，他们家就是祸水家族，然后他们家那东西给摔了。但是我爸呢也是有点狠，讹他那东西其实不值那钱，也就值个20-30块，但是非让他赔个好几百万。多少？你爸爸怎么这样？哎呦，你爸爸就大了。对。然后呢？晚上我去他那个房间找他，我一去那的时候，他就躺在那儿，就旁边有这么个条，来生能还我就去还，就是已经没有了生命的体征。这纸条是谁留的？你不知道？当时以为就是甄妈妈自己留的，她可能是被我爸讹完之后。不对，你以为这是甄妈妈留的，但不是。甄妈妈其实是被她推倒之后，你以为是她心脏病发，其实不是，是她女儿有心脏病，所以她包里随时带着给女儿的心脏药。并不是她。我现在已经解套了。她最后真正的去世的原因是不小心撞到了头，就是你推她撞到头流血。对，所以当她说完之后，我才突然间感觉到，原来那个事儿也许并不是我爸给她逼成那样的。